看一下今天的知识吧。咳嗽很多时候是呼吸道受到刺激后的生理反应，所以在饮食上宜清淡，尽量避免辛辣食物，减少对呼吸道的刺激。百合、蜂蜜、梨、莲子、银耳以及新鲜的果蔬有助于湿润咽喉，可以帮助缓解咳嗽。每天至少饮用1500毫升以上的温水，多饮水可以保持我们喉咙的湿润，有助于把呼吸道里面的过敏物质稀释和清除，减少呼吸道的过敏反应。